如果不是亲身经历，打死我也不信，那个平日里端庄得体，连大声说话都不会的岳母，竟然会在半夜3更把我拉进浴室，对我提出那种要求。1998年的高雄热得像个蒸笼，妻子阿敏刚生完孩子，岳母林桂兰特意从屏东乡下来照顾月子。岳母今年48岁，年轻时守寡，虽说是乡下人，但皮肤白净，身段丰腭，保养得极好。那晚凌晨2点，我起来上厕所，听到浴室里传来水声，还夹杂着女人奇怪的、压抑的喘息声。我以为岳母在洗澡滑倒了，急忙去推门，门没锁死，虚掩着推开门的瞬间，一股热浪夹杂着浓烈的沐浴露香味扑面而来。昏暗的灯光下，岳母穿着一件被水打湿的白色薄睡裙，正跪在瓷砖地上，浑身剧烈颤抖，脸红得像滴血，双手正费力地在自己后背上抓挠着什么。看到我进来，她不仅没尖叫，反而像看见救星一样猛地扑过来，一把将我拉进浴室。咔嗒一声反锁了门，她那滚烫的身子贴上来，抓着我的手往她湿漉漉的衣服里塞，带着哭腔哀求道：阿豪，妈受不了了，这里火辣辣的疼，你帮帮妈，用力一点，千万别让你老婆听见。那一刻，我脑子里轰的一声，看着岳母迷离的眼神和凌乱的衣衫，我作为一个男人的理智，在那狭窄的浴室里彻底崩塌了。人这一生最难过的关不是穷，不是病，而是你明明看见了真相，却用最脏的心思去揣度最干净的人。那晚在浴室里，我以为自己撞见了岳母的不堪，后来才明白，那是我这辈子离肮脏最近的时刻。肮脏的不是她，是我自己。岳母是半个月前来的。阿敏生完孩子后，身体虚得很，脾气也大得吓人。我在家里大气不敢出，生怕哪句话说不对，惹她掉眼泪。月子里哭不得，这是老辈人说的。正好岳母从屏东来电话问阿敏情况，阿敏在电话里哭了一场。第2天岳母就提着大包小包出现在我们家门口。阿豪，你上班忙你的，家里有我。岳母话不多，但手脚利索。来了没2天，家里就变了个样，地板擦得锃亮，尿布洗得干干净净，1日3餐变着花样做。阿敏的脸色一天天好起来，脾气也顺了不少。我在心里是感激岳母的，可感激归感激，有些事情我控制不了。高雄的夏天热得人发昏。我们那栋老公寓在左营，是老旧的4层楼，没电梯，更没冷气。白天太阳晒一天，晚上屋里热得像蒸笼，风扇吹出来的风都是热的。岳母睡在客厅，用一张折叠床，客厅没门，只有一道布帘子挡着。那布帘子薄得很，透光什么都挡不住。我半夜起来上厕所，有时候会看到帘子后面岳母的身影，她睡得不踏实，翻来覆去，薄薄的睡裙贴在身上，轮廓隐隐约约。我赶紧别过脸，不敢多看，可眼睛不看，脑子会想。我是个正常男人，阿敏怀孕后期到现在，已经好几个月没碰过她。有些念头压下去又浮起来，压下去又浮起来。最让我难受的是白天，岳母在家穿的单薄，不是故意的那种单薄，就是普通的家居服，短袖、短裤，领口稍微低一点。可架不住天热，她出汗，汗把衣服浸湿了，贴在身上，该看的不该看的都若隐若现。有一次她在厨房做饭，我进去倒水喝，她正弯腰从柜子里拿东西，背对着我。那个姿势，那个角度，我喉咙发干，赶紧退出来。那天晚上我做了一个不该做的梦，梦里的人看不清脸，但我知道是谁。醒过来的时候，我恨不得抽自己2巴掌。那是岳母，是我老婆的妈，是来帮我们照顾月子的长辈。我想这些还是人吗？可有些事越想控制，越控制不住。
我发现自己开始注意岳母的一举一动，她什么时候起床，什么时候洗澡，穿什么衣服，吃什么饭，这些念头像野草一样在心里疯长。我安慰自己，只是好奇，只是正常的男人反应，没有真的做什么，不算罪过。可我不知道，真正让我看清自己的还在后头。大概是从1周前开始，我发现岳母有些不对劲，她洗澡的时间越来越长，以前10来分钟就出来，现在一洗就是半个多小时，而且总是在半夜，等我们都睡了之后。有一次我2点多起来上厕所，听见浴室里有水声，我站在门口听了一会儿，水声停了，但没听见开门的声音。又过了一会儿，里面传来一种奇怪的声音，像是什么东西在压抑着，闷闷的，听着让人心里发毛。我敲了敲门，妈，你没事吧？里面的声音停了。隔了几秒，岳母的声音传来，没事没事，热，冲个凉。你睡你的。我没多想，回了房间。可第2天，我发现岳母的脸色不太好，眼眶发青，嘴唇发白，走路的时候身子有点僵，像是不敢动似的。我问她是不是不舒服，她摇摇头说没睡好。热的还有一件事让我更疑惑，岳母开始偷偷买冰块，巷口那家杂货店有卖散装的冰块，1袋10块钱。我有一天路过，看见岳母提着1袋冰块从店里出来，看见我，她愣了一下，把冰块往身后藏了藏。妈，买冰块干嘛？哦，热，冰个绿豆汤。她笑了笑，快步走了。可那天晚上，我并没喝到绿豆汤。更怪的是，邻居大婶有一天拉着我说闲话：阿豪，你岳母最近是不是有什么心事？怎么了？我早上在楼下晾衣服，看见她一个人在角落里发呆，脸色红红的，像是发烧，又像……哎呀，我老婆子嘴碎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她压低声音，神秘兮兮地说：你岳母这个年纪，该不会是想男人了吧？我当时脸色就沉下来，扭头就走。可那话像一根刺扎在我心里。那天晚上，阿敏睡得早，孩子折腾了一天，她也累了。我躺在旁边翻来覆去睡不着，屋里热得像火炉，风扇吱呀吱呀转着，吹出来的风都是烫的。我闭着眼睛数羊，数到500多只，还是清醒得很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我爬起来上厕所，客厅里黑漆漆的，只有帘子后面透出一点点光。岳母不在折叠床上，我往厕所走，经过浴室的时候，听见里面有声音，哗啦啦的水声，还有别的。我停下来，侧耳听，水声停了，但那种奇怪的声音又响起来，是女人的声音，压抑着，闷闷的，像是哭，又像是呻吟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推门不推门，万一是，可万一岳母在浴室里滑倒了，或者出了什么事。我咬了咬牙，伸手推门，门没锁，一推就开了。浴室里的景象，我这辈子都忘不掉。昏黄的灯光下，热气还没散尽，整个浴室雾蒙蒙的。岳母跪在湿漉漉的瓷砖地上，浑身湿透，那件白色的薄睡裙紧紧贴在身上，什么都遮不住。她的脸通红通红的，红得像要滴血，眼睛也红，眼眶里含着泪。她在发抖，剧烈的发抖，2只手拼命往背后够，像是在抓挠什么。听到门响，她猛地抬头看向我。那一瞬间，我以为她会尖叫，会骂我，会让我滚出去，可她没叫。她看着我，眼神里没有愤怒，没有羞耻，只有一种我看不懂的东西，像是溺水的人看见了浮木。他挣扎着站起来，踉踉跄跄朝我扑过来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他一把抓住我的手，把我拽进浴室。咔嗒一声，把门反锁了。狭小的浴室里热气蒸腾，沐浴露的香味浓得呛人。岳母离我那么近，
近到我能感觉到他身上散发出来的热气，那热气不正常，滚烫滚烫的，像是发高烧的人。阿豪，他开口了，声音沙哑的不像话。妈受不了了，这里火辣辣的疼。他抓着我的手往他背后塞，隔着那层湿透的薄裙子，我能感觉到他的皮肤烫得像烙铁。你帮帮妈，用力一点，帮我按按，用力按，千万别让你老婆听见。我的脑子嗡地一声炸开了，他说的是什么？让我帮什么？用力一点，别让老婆听见。我的眼睛不由自主往下看，她的裙子贴在身上，领口敞着，里面的光景若隐若现。她的脸那么红，眼神那么迷离，嘴里说着那样的话。我突然明白了，岳母，她是寂寞难耐了，想让我。一股热血冲上脑门，我的呼吸变得急促，心脏砰砰狂跳，身体不受控制地起了反应。道德底线，那是岳母，是长辈，是来照顾月子的。可脑子里那个声音刚响起，另一个声音就压过来。他主动的，是他求我的，是他拉我进来的，是他让我用力一点的。我的手不受控制地往他背上按下去。就在这时，岳母突然倒吸一口冷气，整个人痉挛一样抖了一下。她咬紧牙关，把一声呻吟硬生生憋回去，憋得眼泪都流出来了。我低头一看，她的后背上、裙子底下有什么东西鼓起来，一条一条的，像是肿起来的痕迹。我的手按上去的时候，能感觉到那些肿痕在发烫。不对劲，我猛地清醒过来，妈，你到底怎么了？岳母没回答，只是捂着嘴，拼命压抑着喘息。她的脸还是那么红，但那红不是我想象的那种红，是病态的红，是不正常的红。我突然害怕了，我怕的不是她，是我自己，是我刚才脑子里那些肮脏的念头。我猛地抽回手，往后退了一步，撞在门板上。我去叫阿敏，别。岳母一把抓住我，眼睛里满是惊恐，别叫他，他月子里不能着急，不能哭。阿豪，你听妈说。他张了张嘴，想说什么，却又说不出来。就在这时，外面传来阿敏的声音，阿豪，你在哪儿？岳母的脸色一下子变了，她松开我，用尽全力挤出一个平静的声音，阿敏，我在洗澡。阿豪上厕所，这就出去了。他推了我一把，压低声音，快出去，别说你进来过。我拉开门，踉踉跄跄走出去。阿敏站在卧室门口，睡眼惺忪。你在厕所干嘛这么久？没有。热的，冲了把脸。我不敢看他的眼睛，低着头进了屋，躺在床上。我心脏还在狂跳，岳母到底怎么了？他那样子，那眼神，那滚烫的皮肤，还有他背后那些肿起来的痕迹。可那些念头只转了一会儿，就被另一个念头压下去了。他为什么拉我进去？为什么让我用力按？为什么说那些让人误会的话？还有，他那样子，那身打扮，那湿透的裙子，他难道不知道这样会让人误会吗？越想越乱，越想越歪，最后得出一个结论，岳母肯定是个不正经的女人。第二天，我故意躲着岳母，早上起来，她已经在厨房忙活了。听见我出来，她头也没回，只是说粥在锅里，自己盛，声音正常，和平时一样，好像昨晚什么都没发生。可我总觉得她在躲我。她的动作有点僵，走路的时候身子不敢大动，像是哪里疼，而且她一直背对着我，不肯正眼看我。这样更好，我也没脸看她。那天晚上，我发现抽屉里的钱少了，那个抽屉放的是零用钱。阿敏生之前取了2万块，准备给孩子买奶粉、尿布什么的。我记得清清楚楚，还剩8000多，整整齐齐放着。可那天我打开一看，少了3000。我问阿敏，阿敏说没动。问岳母，岳母愣了一下，摇摇头说不知道。可我注意到，
他摇头的时候，眼神闪了一下，不对劲。第二天又少了5000，我确定是岳母拿的，家里就3个人，不是阿敏，不是他，还能是谁？拿钱干什么？3000、5000，加起来8000块。我突然想起邻居大婶的话，你岳母这个年纪，该不会是想男人了吧？一股火窜上来，他拿我的钱去养野男人。第3天，岳母又要出门，这几天她总是下午出门，说是去市场买菜，可每次去都1个多小时才回来，买的菜也没见多多少。我悄悄跟了上去，岳母没去市场，她沿着巷子一直走，走到大路上上了一辆公交车，我也跟上去，坐在后面。公交车开了20分钟，在左营一个老旧的街区停下，岳母下了车，往巷子里走，我跟在后面，远远看着。巷子很深，两边都是老房子，岳母在一户门前停下来，敲了敲门，门开了。一个满脸横肉的男人探出头来，看见岳母，他咧嘴一笑，把他让了进去。我的心一下子凉了半截。我在外面等了20分钟，岳母才出来。那个男人也出来了，站在门口，手还在岳母身上摸来摸去。我看得清清楚楚，他的手在岳母背上摸，岳母躲了躲，没躲开，任由他摸。一股火直冲脑门，我冲过去，一把推开那个男人。你干什么？这是我岳母。那个男人被我推得一个趔趄，瞪着眼睛看我。你谁呀？岳母看见我，脸一下子白了。阿豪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来了？我要是不来，还不知道你拿我的钱来这种地方。我指着那个男人，他是谁？你拿钱给他干什么？岳母嘴唇哆嗦着说不出话。那个男人倒先开口了，我是班童，他是来问事的。拿钱是香油钱，不行啊。问事，问什么事要问半个月？你刚才摸他干什么？那是画符，他身上不舒服，我给他画符治病。治病？我看看那个男人，满脸横肉，一身横肉，哪像什么开童，分明就是个神棍。妈，你糊涂了，这种人也信？岳母低着头不说话，只是拉着我的袖子。阿豪，走吧，走吧，回去再说。回去的路上，他一言不发，我气得浑身发抖，一句话也不想跟他说。到家之后，阿敏看见我们俩脸色都不对，问怎么了。我张了张嘴，又咽回去。我能说什么？说你妈拿我们的钱去给神棍，说你妈让神棍在她身上摸来摸去。阿敏在月子里不能生气，不能哭，我不能说。可我咽不下这口气。那天晚上，我提前从公司回来，早上出门的时候，我看见岳母的脸色越来越差，她的脸一直红红的，眼眶发青，走路扶着腰，一步一步挪，像是走不动。我以为她是装的，心虚，装的。下午3点多，我推开门，客厅里没人，岳母的折叠床空着。我往她房间那边走，说是房间，其实就是客厅隔出来的一小块，用布帘子挡着。走到跟前，我听见帘子后面有声音，是岳母的声音，压抑着，闷闷的，像哭又像呻吟。我一把掀开帘子，岳母趴在床上，背对着我。她没穿外衣，只穿了一件背心，那件背心撩起来一半，露着后背，后背上全是红肿的痕迹，一条一条的从腰往上蔓延，有的地方已经破了，流着水，看着吓人。他的手正费力地往后伸，像是想挠，又不敢挠，手指头在半空中发抖。听见动静，他猛地回头，看见是我，他的脸一下子白了，手忙脚乱地拉背心，想把后背盖上。阿豪，你怎么这么早回来？我没回答他的问题，我看着他，看着那片惨不忍睹的后背，脑子里那根一直绷着的弦，啪地一声断了，所有的憋屈、愤怒、怀疑全涌上来。妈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
我吼出来，声音大得自己都吓了一跳。岳母愣住了，你半夜拉我进浴室，让我帮你，你拿我的钱给神棍，你让那个野男人在你身上摸来摸去，你现在又在这里，你这样对得起阿敏吗？对得起我爸吗？我指着他，手指头都在抖。你要是缺男人，就回乡下去找，别在我家做这种脏事，还偷我的钱给野男人。岳母的脸色从白变成灰，她张了张嘴，想说什么，却什么都没说出来，眼泪一颗一颗往下掉，掉在床单上，沾开一片。她慢慢从床上坐起来，拿起旁边的衣服慢慢穿上，动作很慢很慢，像是每一个动作都疼得厉害。穿好衣服，她站起来看着我，眼睛红红的，却没有怨恨，只有一种我说不清的东西。阿豪，钱我会还你的。他的声音很轻很平静，别告诉阿敏，我这就走。他开始收拾东西，就一个小包袱，来的时候带的那个，走的时候还是那个。收拾完，他走到门口停下来，回头看了我一眼，那一眼看得我心里一颤，可我没叫住他。他走了。那天晚上，阿敏醒来发现岳母不在，问我去哪了，我说她自己走了。阿敏愣住了，然后嚎啕大哭。她骂我，问我为什么赶他妈走，问我他妈做错了什么。我张着嘴说不出来，我能说什么？说你妈半夜拉我进浴室，说你妈偷钱去找神棍，我说不出口。那一夜，阿敏哭了一夜，我躺在旁边，睁着眼睛，心里乱成一团。岳母走了2天，这2天阿敏不吃不喝，奶水都没了，孩子饿得哇哇哭，她也不管，就躺在床上，眼睛直直地看着天花板。我急得团团转，不知道该干什么。第3天，我实在受不了了，开始收拾岳母住过的那块地方，把折叠床收起来，把床单被罩拆下来洗。掀开床垫的时候，我发现下面压着东西，一张揉皱的纸和一个信封。我把纸展开，是一张医院的诊断书，高雄市立大同医院，上面写着林桂兰，女，48岁，诊断结果带状疱疹，重度已缠腰一圈，建议立即住院治疗。下面还有一行手写的字，患者已延误治疗，病毒侵犯神经，剧痛难忍，疱疹破裂处有感染风险，需严格护理。我愣住了，带状疱疹就是老人说的皮蛇。我听人说过，这种病发作起来疼得像火烧刀割，而且民间传说蛇缠腰一圈，人就会死。我想起那天晚上在浴室里，岳母让我用力一点，我想起她的后背，那些红肿的一条一条的痕迹。我想起她半夜躲在浴室，用冷水浇自己，是因为太疼了，疼得受不了。她不是，她是疼的呀。我的手开始抖，我打开那个信封，里面是一封信，字迹歪歪扭扭，是岳母亲手写的。阿豪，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妈已经走了。有些话妈一直没敢说，怕你们担心，怕你们嫌我脏，怕阿敏在月子里受刺激。那天晚上在浴室，妈不是不正经，是这皮蛇发作起来太疼了，像火烧一样。我怕阿敏听见担心，只能半夜躲在浴室用冷水浇，让你帮妈按，是想让你帮我把毒血挤出来。妈实在疼得受不了了，又不敢用力挠，怕挠破了感染。那钱不是给野男人，是阿敏的。阿敏坐月子前炒股赔了5万块，她不敢告诉你，偷偷借了高利贷，利滚利，滚到8万了。债主找上门，妈没法子，只能把攒的养老钱拿出来填，可钱不够，还差3万。妈去那个神坛不是鬼混，是求那个师傅帮忙说情缓几天。那个师傅认识放贷的人，能说上话，他给妈画符，说是能治蛇。妈知道是假的，可没法子，有病乱投医，他在妈身上摸，不是占便宜，是在画符。妈忍了。
只要能救阿敏，这点委屈算啥？阿豪，妈知道你是个好孩子，你对阿敏好，对孩子好，妈都看在眼里。妈这一辈子就阿敏这一个女儿，她过得好，妈就知足了。别怪妈，也别怪阿敏，她炒股赔钱是一时糊涂。你们好好过日子，妈就放心了，别来找我。妈回屏东了，等蛇好了再来看你们。信纸上有几滴泪痕，把字切花了，我拿着信，手抖得像筛糠。那些话一个字一个字，像刀子一样扎在我心上。我骂他不正经，我骂他缺男人，我说他做脏事，我把他赶走。而他在那种剧痛之下，还惦记着阿敏，惦记着高利贷，惦记着怕我们担心。我突然想起来，这几天他走路扶着腰，是因为疼；他脸色发红，是因为发烧；他眼神迷离，是因为高烧加剧痛。而我用最脏的心思去揣测最干净的人。我狠狠扇了自己一巴掌，又扇了一巴掌。阿敏被我吓住了，从床上坐起来。阿豪，你干什么？我把诊断书和信递给他，他看完脸色白了，然后他哭了，哭得比我见过的任何时候都大声。妈，妈！他爬起来，踉踉跄跄往外跑。我扶着他一起跑出去。我们坐夜车赶到屏东，岳母的老家在乡下一个破旧的小村子，他的房子是土坯的，矮矮的，挤在一排老房子中间，门没锁。我们推门进去，屋里黑漆漆的，一股药味混着霉味。我们往里走，走到卧房门口停下来，岳母趴在床上，背对着我们。她没穿衣服，背上涂着黑乎乎的药膏，一片一片的，有的地方已经破了，流着水，惨不忍睹。她的手正拿着一根针，费力地往后够，想把那些破了的水泡挑破。听到动静，她回头看见是我们，她的脸一下子慌了，她手忙脚乱地想拉衣服盖上，嘴里说着别看，脏。我走上前，跪在床前。妈，就这一个字，我的喉咙像被什么堵住了，眼泪哗哗往下流。岳母愣住了，她看着我，看着站在门口哭成泪人的阿敏，嘴唇哆嗦着，半天说不出话。妈，我错了。我跪在地上，把头磕在床沿上。我不是人，我瞎了眼。别说了，别说了。岳母伸手扶我，她的手滚烫滚烫的，快起来，地上凉。她自己也哭了。阿敏扑过来抱着岳母，母女俩哭成一团。那天晚上，我们把岳母接回了高雄，我请了假，专门照顾她，带她去医院换药、打针、吃药。夜里她疼得睡不着，我就起来给她用毛巾冷敷。阿敏也顾不上月子了，抢着给岳母擦身、换药。半个月后，岳母的疱疹终于结痂了，1个月后彻底好了。那笔高利贷我卖掉货车还上了，车没了可以再买，妈没了就真没了。阿敏后来问我，为什么当时不问问清楚，就那么冤枉妈？我说，因为我是个混蛋。她说，不是，是因为你从来不知道，这世上有人宁愿自己疼死，也不愿意让儿女担心。我想了想，说，现在我知道了。很多年后，我常常想起那个闷热的夏夜，想起浴室里那道虚掩的门，想起岳母那滚烫的手和滚烫的泪。那晚在浴室里，我以为自己看见了最见不得人的事，后来才明白，我看见了这世上最干净的爱。他疼得死去活来，想的却是别吵醒阿敏。他病得高烧不退，惦记的却是阿敏欠的债。他用最隐忍的痛爱着我们，而我用最脏的心思去揣测最干净的灵魂。妈后来一直跟我们住，她帮我们带孩子、做家务，把家里收拾得井井有条。那个皮蛇留下的疤，在她背上永远消不掉了。可她说，那是她这辈子最珍贵的疤。要不是这皮蛇，
我还不知道自己有个这么好的女婿，他总是这样开玩笑。我不敢接话，我只是在心里发誓，这辈子一定要好好待他。因为有些人值得你用一生去弥补那一夜的误解。这世上有一种谎言，叫妈没事。疼到骨头里，他说没事；病得站不稳，他说没事；被冤枉得肝肠寸断，他还是说没事。不是真的没事，是比起自己，他更怕儿女有事。妈这辈子说的最多的谎，就是我很好。红豆的故事讲完了，但高雄的夏天年年还那么热。如果你也被这份深沉的母爱打动，如果你想看见更多关于亲情、误解与救赎的真实故事，请搜索关注红豆故事。每晚8点，我用最真挚的文字陪你走过人生的风风雨雨。我在红豆等你，不见不散。各位朋友，如果你是阿豪，知道真相之后，你有什么话想对岳母说？你有没有曾经误会过最亲的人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故事。